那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分享呢，依旧是一款静音轴，而且是静音段落轴，来自小林工作室出品的黄油段落静音轴啊。那这个轴呢，大家能看到它是一个惠木芯代工的轴体，同时它又是一个提前大段落又静音，这三个标签叠在一起，完成了这款轴体，会给大家带来一种非常新颖的使用体验。首先拿过来看一下这个配色啊，依旧是这个奶肤肤的这种黄油配色，然后小林家都是2色的一个方案，这个轴心要比外壳更加的偏黄一点点，确实是很像我们打开那个黄油的那种质感啊。然后当这个轴体按动的时候，这个奇妙的感觉就来了。你会感觉它的使用体验跟正常的惠木芯的那种提前大段落轴没有任何区别，只不过它在声音处理的方面做了一部分的消音处理，它依然是那种比较完整的全段落的一个轴体啊，所以这个手感是非常干净的，你落底那一下没有任何的拖沓，它这个胶应该是加硬了的那一种。那这个轴体作为一款静音轴来说，其实它是不合格的，因为它整个码字的声音还是比较明显的。但是作为一款轻音轴或者说是消音了的提前大段落，它是达到了一个非常舒适的一个平衡点啊。然后这款轴体大家也能看到，它其实也是配备了这个惠木芯的这个斜面小点的一个导光柱，整体的颜值呢又是非常的平易近人啊，所以它兼容的场景还是蛮多的。那这款轴体具体是一个什么样的方案呢？接下来我们还是拆开看一下它内部的一个情况。好，那拆开之后还是给大家先过一下这个轴的一个材质啊。那这个上盖和底壳其实都是 PA66的一个尼龙的一个材质，在你拆解的时候就会发现它这个材料用的是比较软的那种质地啊，结合它这个静音轴的一个设计，它尽量的把声音进行的比较平和的那种包裹感。作为一个提前大段落轴体，我们主要是看一下它这个弹片上的润滑啊。首先我们能看到这个轴体对于惠木芯的轴来说是润滑量比较丰厚的那种，尤其在弹片上这2扇润纸润的是比较均匀，而且是固定性比较强的那种，没有弄得到处都是，但精准的在2个宽的弹片的位置全部都有覆盖，所以这款轴体过段落的时候，那个弹片烟的削弱其实是做的蛮好的。然后底壳的方面基本上就是比较清爽的，然后侧壁导轨也基本上是比较清爽的一个质地。那段落轴体基本上就看这2个弹片的润滑，那黄油的这一款轴体做的还是比较好的。弹簧方面依旧是惠木芯这个单段的弹簧啊，然后这个轴体也是2种压力刻度可以选，我用的是37个的这个版本。不过作为一款全段落的轴体，它的弹跳感还是非常好的，所以并不会出现那种轻压力但是那种段落感不强的一个状态，还是码起来非常有节奏感，而且又不是很累手的那种状态。那接下来我们就重点看一下这个轴心。那轴心其实它是一个POM材质，那POM材质整个码起来就是比较软糯顺滑的那种状态。然后我们先看这个小角，小角的坡度其实是蛮大的，那圆润上面稍微偏硬一点点的那种质感啊。这个轴心柱是一个1段平底，然后缩得很短，轴心柱不会碰到底壳，触底和回绷的时候都是靠这个侧壁滑轨块绑的这个上下延伸的硅胶条进行去碰撞，所以你的力量啊声音啊都是通过这个延伸出去的部分进行了削弱缓冲，所以达到一个静音的一个状态。但是这款胶是比较硬的，所以它的静音效果依然会有很明亮的那种噗呲噗呲的那种感觉。好，看完拆解之后就跟大家说一下这款黄油静音段落轴的一个使用体验。那这是一款狙击定向人群的一个轴体，它的专项感非常的强啊，就是首先你要喜欢提前大段落，其次你还要有一个静音的一个需求，就不是说完全静音啊，就是削弱音量的一个需求。那这款轴体如果你戴上耳机使用的话，它会跟惠木芯其他的那种提前大段落轴的手感非常的像，因为它落底是比较硬的。虽然它叫黄油轴，虽然它看起来很软乎乎的，但是它触底是偏硬的那一种。你每一下的按动呢，都是从 A 点到 B 点这种很直线的滑动啊，就是2点定点的这种移动，并没有中间那种拖拽啊、停顿卡色的那种感觉。所以这个轴体谈不上顺滑度，只是说你按压即时触发就已经触底的一个全段落的一个使用手感。然后加上它这个静音的效果，就是依然是硅胶垫这种静音效果，显得你落底虽然硬，但是不会崩手。然后呢，在公共场合使用的话，又可以达到那种我用大段落轴码字很爽，但是并没有很明显的吵到别人的那种感觉。如果你喜欢那种主轴音的风格，这个轴咕噜咕噜的就会给你一种很舒适的白噪音的感觉，它会很有冬日的那种温暖感，就真的像大家吃那种黄油味道很重的食物啊，面包啊、汉堡或者是牛排，就是它有韧劲儿在，但更多的是黄油这个香浓把你整个的氛围给你浓浓的包裹住啊，让你觉得自己是很爽的，但周围的人看起来你又是很温柔的那种质感。那这款轴体应该是在1月5号发售，定价呢是1.98元。那作为最近的轴体来说，相对是比较贵，但它贵它有它贵的道理。惠木芯的这个大段落轴体手感就是很迷人的那种状态，然后它的声音进行了这种包裹感，就不太会吵人，但是没有完全消音，依然会在触觉上以及听觉上都会给你很直观的一个反馈。所以这款轴的定位整个完成度就是要求比较高、比较全面的那一种。然后感兴趣的朋友对这种选项的轴体应该是没有什么抵抗力，就可以直接冲。然后压力方面我用的是37个这个版本，我觉得就是不重，可以连篇码字，然后呢弹跳感又很强，这个手感就已经非常的恰到好处了，咕噜咕噜的码字起来真的很解压。那接下来就会放上这款轴体的一个码字页，然后套件呢是最近朋友送我的这个50，反正非常可爱啊，然后加上这个黄油轴就有一点撞色的一个感觉，然后码字起来就是
就这个感觉，我其实感觉它更偏向于那种马蹄印啊，它每一下都是很有笃定的那种感受，所以非常推荐大家去试一试。然后这款轴底也是会上到我今年轴横屏的一个榜单的，因为它这个品类它做的还是非常之有味道的。那本期分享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我是阿华，谢谢大家，拜拜。